哇，wow, 黄宇航，你没被吓到吗？今天天气怎么样？今天天然后带你出来游船呢，很浪漫，很美好。对，特别适合我们的狗先生一块儿游船。那知道我们是要干嘛吗？不知道啊。我们是碰？Yes，bingo，答对了。哦、黄宇航，快问快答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姓名？黄宇航。 年龄一百岁减八十六，星座<坐>天秤座，一句话概括自己追求平衡感。换完牙了吗？换了。除了上学和训练，还会做些什么？我啊，要自己打篮球、练舞、弹吉他。喜欢在外边玩，还是喜欢待在家里？我都很喜欢。喜欢山还是喜欢海？大海。喜欢看电视剧、电影还是动画片？电影和锻炼。 最喜欢的是哪一部啊？是电影是《大话西游》，动画片的话是海、啊《海贼王》。最喜欢角色是谁？星爷和香克斯。印象最深的一句台词？我是要成为海贼王的男人。海贼王的男人。好，早餐是西式还是中式？都有。吃火锅必点三样菜？有毛肚、鸭肠、牛肉。最喜欢的三种水果？车梨子、柠檬、芒果。酸甜苦辣咸，最喜欢哪种味道？ <别>去无人岛会带哪三样东西？军船、想和谁<有>啊？火火柴和一只猫。<laughs> 一只什么？一只猫。为什么要带猫？因为很可爱。想我一个人的时候的话，<想>可以陪我。好，想和谁成为室友？就是没有梦游症的人。具体？具体。<laughs> 那得都跟我住过，我才能知道。哎呦。 最喜欢自己身体哪一个部位？鼻子。最近在读的小说是什么？《白夜行》。最近在听的歌是什么？《Everything》。印象最深的一句台词？台词？We are the world。哦，歌词。就是 We are the world 吗？最想感谢的发明？手机。想和谁一起去看电影？ 我应该要和家人。想介绍谁给家人认识？我家人都认识。不可能。真的，我我认识的人，我家人都。认识，我不信。嗯、真的。给大家推荐一本书。嗯，混乱时期的爱情。最喜欢的科目？物理,物理。物理？物理？物理。最喜欢的季节？夏天。提到这个季节，会想到哪三样东西？ 游泳、冰淇淋，还有空调。最喜欢的运动，打篮球啊。僵尸横行的末世会选择什么武器？豌豆射手。哇哦，我觉得应该让你从那上面掉下来再问哎。<laughs> 想穿越到哪个年代？唐朝<炒>。一般什么时候洗澡？睡觉之前。想尝试的造型，就混搭。最讨厌听到的一句话，算了，放弃吧。家族聚会时肯定会有三样菜。 牛肉、红烧鱼、羊肉。想去哪里旅游？啊，南极。哪儿？南极。最想演的角色类型？我觉得都想尝试。心目中的英雄？路 <Okay> 最喜欢闻的味道？宠物的味道。喜欢走读还是住校？走读<毒>。喜欢白色还是黑色？黑色。游乐场最喜欢的三个项目？ 摩天轮，然后还有过山车，还有海盗船。最想拥有的超能力？过不不忘的。零到十分为自己的穿衣品味打几分？九点七分。厨艺呢？厨艺一点六分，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。运动神经呢？十一点一分。整洁程度？整洁程度的话，九分，九点零，九点零分。 链家程度呢？五点二零分。对 TF 家族的印象？工作人员还有我们。还有一个问题，猜一下是什么？什么？猜？我猜啊。对。对主页真的看了不是，我不要问这个了。你要问什么？我要问对 TF Boys 的印象。肯定就是前进的动力。然后呢？榜样目标。还有呢？歌。 就几个字吗？你要相信我，我会把这段打给他们看的。我觉得就是每个人都很好，然后善良，然后就是确实是我前进的动力了。好，我觉得应该要去那儿，我要把黄宇航弄到那上面去，好不好？啊，不，不不要，不我,觉得我们这儿结束了，我们就把黄宇航给弄到那上面去，大家同意，肯定同意的。首先是会保护的。好，黄宇航，快问快答，over。 我好怕，我好怕。我觉得主要是你们的开船的技术有问题。没事，我牵你。好，你接我。拜拜。